猴儿，快下来呀！下来了啊！啊！他这是光吃生东西，不吃熟食。我们看老人着啊。咱们漂亮的猴儿下来啦！我不敢给喂，猴儿，给喂一下都把它轻轻往这吃。苹果，吃包子。漂亮的，近距离给你们看一下啊！找你爸，那个水果瓶那去。那个啥子狗？